现在台湾的房市实在是哀鸿遍野，一下子是新青安贷不到款，一下子是建商财务危机面临要停工的危险。不知道你是不是跟我一样，就是面对这些四面八方的负面消息啊，觉得哦好混乱哦，没有什么脉络，也觉得自己未来的房子遥遥无期。那我们今天又再次邀请到我们的资深会计师暨投资顾问 Jerry 老师来帮我们解答一下现在到底是发生什么状况，然后对各个不同族群要有什么因应指导。欢迎。好，大家好。现在的房市还有不动产的景气氛围就是很乱，是很多贷不到款，然后又说什么交屋，然后建商开始要倒了。对，然后小型建商要遇到危机。对，那现在要不要买房？然后房价对。是不是往下跌？好像有听说建商气的价卖，然后有听说就是你购物我会退钱，你有这样的消息有传出来，然后就四面八方很混乱。对，所以呢，我们今天会利用这一集的节目，跟大家从一个中性客观的立场，然后来跟大家解析一下说，目前不动产的现况到底怎么样，然后未来，身为你可能是自住的购物需求的刚性需求者，你可能是投资者，你可能是被套牢的或准套牢者，你该怎么办？该如何去因应？好，那首先可能我们先来回顾一下目前的状况是怎么样。目前新青安的那一群最近好像要交屋了，对，然后他们去银行要贷款，好像贷不到钱。好，你讲到重点，新青安贷不到款，那一般人贷得到款吗？可能不行吧？你记不记得政府在去年9月的时候，所谓的第7波大打房，打炒房，所以呢，那时候告诉你，如果是第2户的话，房贷是多少？各位观众知道吗？记得吗？5成嘛，对不对？然后可能什么有3成的嘛？什么叫3成？第3户以上嘛，还有豪宅是3成嘛。之前新青安是鼓励年轻人购屋嘛，给你的什么5年宽限期，利息还补贴，然后7成到8成。可是现在你连新青安的人想去银行借钱都借不到，银行的那个水位，它有一定的量，已经有点被排挤掉，大家要借钱的。表示你有认真听功课哈。银行的72小时2，它的水位已经满了。我们上次有分享过，可能某一家银行，整个银行它的房贷余额只剩10亿，你觉得10亿好像还不少，对不对？全台湾的。对，但是全台湾嘛，分配到每个县市每个分行剩多少钱？分行很多很多。那其实没剩多少。你可能500万、300万、200万，不到一间房子啊！而且因为现在市场有新鲜人要交屋潮，交屋才会开始做核贷。对，那核贷核不下来，那等于建商也拿不到后面那些工程款。有一些小型建商，因为他本来资金就没有到那么多，所以会面临停工。已经有一些新闻了。对，然后或者是我赶快交屋完，然后我现在就先暂停了，好像有这样子的状况。是没有错。所以你要想，其实这是一个骨牌效应。建商我们一般建商什么，他要开发案子，会有所谓土地融资。建筑融资，还有房子没有卖掉，会所的余屋的融资，这些一直被银行掐得紧紧的。对建商而言，左边收不到钱，右边也借不到钱，然后呢又要付工程款，大家一直以来都是在那个杠杆。对，没有错。那像这样的状况下，应该会之后前景堪忧啊，感觉好多很可怕的事情会发生，但我不敢想象。对，当银行没有额度陪你借你钱的时候，你会开始想市场上会发生什么问题。第一个，现在准备要交屋的，3年前买的，他那时候觉得，我有能力去负担2成、3成的自备款，接下来20年、30年房贷。可是现在要交屋的时候，银行告诉你，我现在已经没有额度可以给你了，所以呢，8成有没有？没有。6成有没有？没有。5成呢？也没有。你买一栋房子1500万，好不容易榨出300万去缴期款了，现在呢，他要1500万，没有钱借你，你该怎么办？我要自己生出那另外5成啊？可能5成，也可能0成。不会吧？为什么不会？因为他没有额度可以给我们。刚不是分析了吗？也没有想到说要准备完全的钱去买，就是借钱买房，这是合理的事。对，而且之前的顶多是什么？从8成变成7成、6成、5成。我已经把所有的资源都用光了。那现在你纵使要跟银行借5成，你也不见得借得到。而且我们今年2025的下半年第4季到2026，全台湾尤其台中从北到南7万、10万的大量的要交屋。我看那个统计表，它真的是攀升到超高，2016年来最高。对，现在的交屋是有大量的资金需求，可是呢，现在额度是最低的额度。那我们有什么因应指导啊？针对大家不同的人，有房的啦，准备要投钱的，或者是我已经买了自住客之类的。房地产它不就是一个国家的，就是类似火车头的产业吗？是没错。那现在预期会这么糟糕的状况下，像卖房地产的啊、建商啊，对，
他们都是怎么去因应这件事情？这我做财富管理，看台湾的经济发展30年，看过以来大概冻的已经是快冻僵的那种状况。你有没有看过我们去那个海边有没有哈？去海边沙滩不是很多螃蟹晃来晃去，可是当我们人出现，砰砰砰，所有螃蟹咻，快跑啊！全部躲在洞穴里面。那这次呢，因为我们连续第1波到第7波，砰砰砰砰砰，所以这次螃蟹呢躲得更深更底了。房仲呢，基本上成交量不到之前的10%到20%，还有呢，不动产的预售哦，从北到南呢，1个月大概一个销售中心可能成交1户，就已经可以拍就了不起了。而且我还记得之前那个房仲是遍地开花，对，它狂开，还要拿板凳去排位置才能去看房子。那现在是不是房价开始往下修正了？对啊，因为我有看到说什么建商打7折价。我跟你讲，那个就比如说是台中南屯7折，台中南屯包括什么7期、8期、单元5，这算南屯。枫树里那边也算南屯，所以他是告诉你，我枫树里的价格是打7期的7折，那你觉得它有便宜吗？我觉得没有，没有，所以这是话术。现在市场上是买方变得没有勇气想要出来买，你会观望。好，那你说现在价格有没有明显的松动？感觉好像有，二手屋有机会了。二手屋有机会，预售屋可能会比较硬，我自己的感觉。很好。好，其实现况也是这样，因为我们现在市场上是目前台面上的建商，它不是去年才出现，前年才出现，所以呢，大部分的建商可能什么，他之前的都赚了一桶金，可以给你撑，看谁死撑活撑，而且他要保护之前跟他买的客人。你如果去年跟我买一瓶70万，结果我现在一瓶60万买，你们这些买70万的会不会来跟我汇？会啊，会来不跟我吵？汇钱？对，汇钱，我没钱汇，就产生纠纷。可是我好像有听说有建商汇。有，那是少数个案，但是整体而言，品牌还可以的建商，不是那种新建商、小建商，通常呢，他们价格会比较坚持在那边。但是呢，中古屋市场其实已经开始看到房价开始松动了。台中什么水的啦，的什么路的那个水路区卖到一坪50、60万，你会觉得无法想象。所以现在如果你说你要去看房，人家一定告诉你什么3思而后行，看看不用买。看看不用买，那你看干嘛？吃饱太闲啊，就是看了，但是就也是。好，等一下我们来分析为什么看看就好，看看不见得要买。